张馨雅最近在运动减肥，三摄自安馨雅脸书娱乐频道综合报道，安馨雅为了新戏越南新娘一角以及担任跨年活动开场表演及压轴，近日正积极运动练肌肉雕塑身形，不料遭越南林志玲海伦清桃开酸，不用减肥胖胖的外形饰演越南新娘刚刚好。对此安馨雅回应了，本身是越南籍的海伦清桃没接到角色，竟在脸书发文呼吁安馨雅不用减肥，直言很多越南新娘嫁到台湾生活好也会胖胖的，他们有很多人长得和安馨雅很像哦，所以你演越南新娘刚刚好。接着又酸，好羡慕安馨雅可以接到越南新娘的角色，这样一来原本海伦清桃只能演外籍新娘的角色也没了。据联合报报道，安馨雅透过经纪人回应，完全没有想法，导演跟编剧有针对角色的设定，安馨雅只要做好自己演员的事情。安馨雅在新戏饰演越南新娘，三摄自安馨雅脸书，海伦清桃在脸书发文酸安馨雅胖，三摄自海伦清桃脸书。